2020年初，农历新年将至，香港的街头却一反常态，有些冷清。黑暴笼罩下的这座城市一片阴霾。而此时，一个突如其来的消息让社会气氛变得更加紧张。初步呢是的结果呢是呈阳性。这是香港出现的首宗新冠肺炎确诊个案。其实早在此之前，经历过 SARS 疫情的香港已第一时间展开疫情防控工作，启动严重应变级别，各个出入境口岸开始加强卫生清洁和健康监察。正因为此，这名患者经西九龙高铁站入境时被及时发现。1月25日，特区政府将应变级别提升至最高级别的紧急，这场病毒狙击战正式打响。我们将无限期地暂停来往湖北武汉的航班和高铁，整条香港段的高铁和红磡的城际直通车所有班次暂停，内地到港的航班会削减一半。突如其来的疫情打乱了整个社会的节奏，抗击疫情成为全社会的共同心声。就在香港特区政府、社会各团体与全港市民共同抗击疫情的紧要关头，一群别有用心的人开始煽动医护罢工，不怀好意散布物资断供等谣言。口罩、消毒液等防疫物资价格疯涨，不安紧张的情绪在市民中蔓延。既然口罩那么紧张，我们老人家要出来排队也排不到，现在没有口罩不敢出门了。除了防疫物资供应紧张外，进行检疫和隔离工作已成为香港的又一难题。最初投入使用的三个检疫中心承载能力日渐不足，而这时候停泊在日本横滨的钻石公主号邮轮疫情备受关注。被困船上的364位港人的情况瞬间牵动众人的心，为本已焦灼的形势更添了一把火。喺邮轮入边个相对空间系比较细，咁变咗入边咧嗰个通风嘅个环境系比较差嘅。咁如果佢哋入边系有感染嗰阵时候咧，无论系透过一啲嘅飞沫啊、飞沫染污嘅嘢，甚至乎气溶胶入边咧个情况都系会比较严重嘅。2月下旬，特区政府派出三架包机接载港人回家。他们入住新启用的火炭俊阳村检疫中心，接受14日的强制检疫。9名确诊者均被及时发现，原本社会担忧的引致大规模本地爆发并未出现。加之此时内地的疫情基本得到控制，病毒输入的压力减轻，这场抗疫之战取得了阶段性胜利。然而，局面很快被打破。今日去到4点咧，我哋就确诊咗48宗个案嘅。今日咧就确诊咗65宗新型冠状病毒嘅个案嘅，其中41宗咧就系有外游记录嘅。咁好多人咧，其实出外旅行由3月初开始，而当时入边咧，其实好多人唔遗疑到欧美嘅疫情咧喺嗰个阶段已经失控。咁變咗好多大量回流嘅人咧，其實喺3月嗰段時間翻嚟咧，都喺社區度引致一啲嘅傳播。香港的疫情在3月下旬達到高峰，特區政府對所有海外國家及地區發出紅色旅遊警示，並在機場推出更加嚴格的檢疫措施。3月至4月间，政府陸續關停健身中心、遊戲機中心、酒吧等娛樂場所。并且宣布禁止多于4人在公众场所进行群组聚集。4月11日，香港特区政府卫生署通报，香港累计确诊个案增至1000宗，但在有效的防控措施之下，新增确诊数字已呈现回落趋势。今次嚟讲咧，就由于我哋能够采取嗰个防御措施系采取得早。咁變咗我哋其實直至目前為止咧，我哋都仲未有啲所謂嘅真真正正喺高危組別入邊嘅超級傳播事件發生，而呢個係最重要嘅，令到我哋嗰個疫情係相對無論係嗰個整體個案、本地個案同死亡率係偏低嘅原因。
步入六月，香港渐渐放宽防疫措施，学校已经分阶段复课，公共服务和经济活动也陆续恢复正常。疫情之下，特区政府推出的两轮防疫抗疫基金以及新一年度财政预算案的纾困措施共涉及约2900亿港元。对受影响严重的餐饮、旅游和零售等行业来说，正可谓是雪中送炭。兰桂坊又变得热闹，维多利亚公园里又响起了孩子们的欢声笑语，整座城市重新注入活力。